时小心。我才不是关心你，我只是看不惯总裁那个样子，人又长得不好看，还老是强迫夫人做一些事情，这样的总裁不要也罢。夫人还不如和我一起离开这里，然后过安稳日子。我就要说，夫人不让我说，我也要说。真不知道夫人赶上总裁哪儿了，天天忙着，都没空陪夫人。还好有我呢，不然您一个人这么无聊，找谁说话呀？夫人说要送我一个礼物，我不喜欢您的礼物，谁说我不要的？您给我就是。我没有，不好意思，我收下了。谢谢夫人，只是出于礼貌，出于礼貌而已，不是真的非常感谢你。说起来，夫人和总裁是怎么认识的？我和夫人从小就待在一起，可比总裁与您认识的时间长多了。我没有，我对夫人不是那样的，只是因为我讨厌总裁，所以这样。再帮您说一下，发型弄好了，不要我帮您化妆吗？随您的便。外面好像要下雨了，出门记得带把伞，不然淋湿感冒了